原标题杜月笙死前后人问起财产，他拿出一堆欠条说都撕着要钱自己赚。说起杜月笙这个人，那在当时的上海可是非常有名气的一位人物，大到国家领导人，小到普通老百姓都听说过这个名字。他的一生就是一部传奇，从一个名不经传的小混混一路成为了上海黑道的龙头，甚至在抗日战争中都做过一些贡献。杜月笙重情重义，性格十分果断，一旦自己认定的事情就会做到底。而或许也是因为这样的原因，晚年时候的他曾落魄一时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抗日战争结束的时候，蒋介石知道自己失败的命运，曾经就来找过杜月笙，希望能拉拢他一起去台湾为自己所用。而共产党一方则明确地表示，希望杜月笙还是能继续留在上海。夹在二者之间的杜月笙十分难受，于是选择一个人孤身前往香港。刚到香港的时候，杜月笙既没有人脉也没有势力，所以只能挥霍自己的财产。后来杜月笙在这里打拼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就自己开了一个公司。其实早上上海的时候，杜月笙就有了这方面的觉悟，认为黑道的势力以后不能过多的沾惹，以后要立足还是得转型。所以他那时候就学习有关从商的经验，凭借着自己的商业头脑，杜月笙的公司很快就步入了正轨，并且挣了很多钱。和平常人一样，人一有钱了就会飘飘然，杜月笙当然也不例外。他不仅抽大烟，吃喝玩乐的极其奢侈，甚至有时候还会给百姓们发钱，不为别的，就是为了满足自己的虚荣心而已。别人来找他借钱，不管是谁他都借，好像自己的钱不是钱一样。而杜月笙甚至还做起了慈善，经常帮助街边落难的老人，没钱吃饭的时候他也会热心地给予帮助。虽然早年混在上海黑道的杜月笙可以说什么缺德的事情都干过，不过晚年的他还真的帮助过不少困难的人渡过难关。看到这里，相信朋友也就知道了为何晚年的杜月笙会落魄了吧。杜月笙临死的时候，他的后人最关心的就是他的遗产了。谁知道杜月笙却拿出了一堆的欠条，据统计这些欠条的总额大概也有几百万。而杜月笙却在自己的遗嘱中明确地提到，这些欠条都撕了吧，别人欠的钱无论如何都不要朝人家伸手要钱，这就叫骨气。是男人就靠自己的能力去赚钱。对于杜月笙，有人说他是虚荣心，其实完全没有这么做的必要，但是小编却认为这正是体现他真性情的表现。杜月笙算得上是真男人，他爱女人却不被女人所控，他更爱金钱，到最后还是把欠条全撕了，选择不成为金钱的奴隶，这才是真男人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